从前在宋代有一位人称大道公，嗨，我是大道公，也可以叫我保生大帝哦。他拥有一手人人称羡的神级医术。对啊，厉害呢，医生。医生，来帮我。哦，哈哈，我医术超棒耶、yeah ！但人啊，并不完美啊，我头上长满了烂疮，叫我怎么爬去啦？为了遮掩头上的烂疮，大道公总是戴着官帽。哟吼，这样帅多咯。由于大道公当时是暗恋着妈祖伯的，多次向人家示爱。嘿，小姐，怎样？给不给亏啊？不要。哦，呵呵，结果当然是 no 咯。可恶啊，拒绝我，让你好看。于是恼羞成怒的大道公爱人不成，嘿嘿，看我做法，下雨让大家看看你的丑态啊！我美丽的妆容啊！可恶啊，死大道公，要你好看。于是选在大道公生日那天刮起大风，哼，当我妈走好欺负 啊！不太妙啊！啊，我的官帽啊，好丑啊！